咳嗽个把月都没好，试试在家煮一碗萝卜汤，几毛钱连续喝3天就行。希望大伙儿今天给张教授一个机会，认真的记下来。特别是一感冒咳嗽就去药店花几百块钱中药西药买一堆，结果还是一头好酒都没有好的朋友，请你们要记住，用半根萝卜，然后加上几片的生姜，2根带须的葱白，再煮几个大枣，这样连续喝几天，像受凉后感冒、流鼻涕、鼻塞、脑袋疼、不停咳嗽这种寒饮伏肺的人就很适合。对症的话，1碗下去就有感觉，有温中散寒、止咳化痰的作用。大伙儿都学会了吗？